各位同学晚安哈，好，我是去年上高级班的啊，因为我刚在南斗上初级跟中级的时候，老师第一天、第二天帮我开完训啊，因为我家进前是迄车祸叫摔的对遮落地，啊所以就去看国术馆吼，啊看足久的拢袂好，啊结果咱家己抓盘咧调呢。家己调差半点钟尔，一直升起来，足久的袂好，一直升起来，就倒去啊。啊，所以吼，我感觉足神奇的讲，过一项就是阮爸爸因为迄心律不整，心脏吼、心房甲心室各跳各的，啊，所以伊的心脏毋是像咱这样跳，伊是用路，啊，伊咧路当中，伊嘛甲医生安排好，讲要去开这个。要整支架，啊，这装支架的前一天我就走等去甲伊调，一样是4号，7号跟4号心脏较看，安尼甲伊调差半点钟，半点钟以后，阮爸爸就规身躯拢结汗，啊，咱汗伫当中，因为咱摸伫现感觉你会感觉腹者，有迄感觉腹者说，爸，你即摆这个心脏在跳已经较缓和了，伊就数一几讲。给足快活，他就觉得，伊有感觉讲心脏袂安尼拔掉，都喘袂起来吼，甲调半点钟以后，伊就讲给足快活。结果过2天，我去互医生检查，医生就甲讲食药控制，即摆拢无咧食，伊讲毋免阁增支架，我就觉得传声学真正足神奇的。过去就是讲，像感冒咱囡仔咧感冒若有疼。咱家己拢家己摸咧，5号、4号跟哪号才换咧尔。那个喉咙痛，哪有疼会顿，差1-20分钟过，你就哪有疼袂疼。甲这个久啥无共款，咱家己调。偶然在长生学好一步，就是你家己无爽快，你家己调，甚至咱厝里人，你拢会当家己斗相共，拢免食药你会感觉真足神奇。像我拄着一个长生迄个。帕金森氏症，因为3年拢无去互医生看，因为甲医生讲医生讲会当控制，伊讲若袂好，我无爱食药啊。咱若食到内底好遐有气场肝拢排了，所以他3年拢无去互医生看嘛，拢无食药啊。我就去甲我一参师姐就去甲看然后我咧甲调当中，因为伊是卫生区，若紧张要找咱咱去要甲咱反应，伊就爬袂起来，手掣甲安尼，骹就安尼，想要站出去，骹想要站出去，但是头壳控制要站出去，骹毋叮当，所以伊帕金森伊会足够会叫滑倒去，所以家己惊到拢毋敢爬起来，我就叫伊坐咧头先我先叫伊起咧，咱家己调差差2-3点钟，2-3点钟了后，伊就讲，伊想要爬起来。想要放尿者，想要开电锁，结果伊就安尼，我一早爬起来讲，我甲你讲，富春，我毋捌讲安尼，要爬起来一下度我就爬起来，伊拢爱4-5摆，我一下就搁倒落，我一下搁倒落，结果伊迄摆，咱家调2-3点钟，伊要去上厕所，一摆就爬起来，一摆爬起来了，骹咧控制虽然无做遐紧，但是伊骹步我就安尼，我就换前进，毋是像讲伊要行骹毋出去，所以我感觉我迄摆甲调4点钟，调4点外钟了，就是整个头部跟他调，然后我有帮他调大肠，头部、手脚我都帮他调，脚踝就是讲毋是像咱平伊会揪安尼，骹盘会怎变平凹倒来所以骹盘嘛甲调，甲手。前头家头调4点钟，调3摆了，家己有法度出去行洗鸡。若去买水果，家己买水果来，我要搁去，就是家己去买水果，家己这野菜都嘛有法度。我就感觉讲，这产生学真的是很神奇。所以我即摆上课，我一直讲请我朋友师兄姐来遮学，我即摆就10个来上课，我希望讲。恁有机会当学真正学会当对家己身体足好，初级、中级上完了后，咱有机会
有时间就过来上高级班，因为我讲的足紧张的，有机会过来上高级班，上完之后你会觉得你会终身受用，这个。